据说在苏格兰北部的断崖边建有一座近100年历史的瞭望站，透过窗户可以眺望大西洋的海岸线和前来山上觅食的小羊们。这里呢，曾经是一个海岸警卫队的小屋，所以说你有这个非常棒的这个视野。05年的时候，这里被风暴毁坏，于是小屋的主人向山地小屋协会求助，把这里重新整备，向所有热爱荒野和孤独的人免费开放。瞭望站总是带有一种让人无法抗拒的神秘感，怀着对它的好奇，我们向苏格兰的北部启程。哇，开车在这片山谷里真的是一种享受呢。欢迎来到狂风和迷雾之岛。其实我以前一直都大家有一个偏见嘛，就是欧美摄影师这个调色啊都特别的重口，它里边那个颜色，那个黄色、橙色都是饱和度特别高。来了这儿之后，我才发现好像在现实中就是这个样子。哇，大家看这个山的形状，到苏格兰就有山可以看了。之前在伦敦就那边都是平原。能看到屏幕里面有什么吗？看。是野鹿哎，嘿！我们一路从伦敦过来，苏格兰好像迫不及待地想要传达给我们高地的魅力。Is it okay? Yeah. Thank you so much. 我们真的太幸运了，在一路向北的途中，遇见了演奏苏格兰风笛的大爷。音乐的旋律和他身穿的吉尔特服装，把我们彻底拉入了高地的结界。我们这次的最终目的地是天空岛最北边的悬崖瞭望站，而向北的路上会途经2条特别美的徒步路线，所以我们打算背上背包，带上无人机，通过徒步的方式去认识这片土地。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徒步了。从这边大概1个小时，这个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轻松的，但是呢，能在这里看到，天空岛最有标志性的，这里有个非常接地气的名字——老人岩，在远古时代通过积年累月的山崩，慢慢塑造出了这些陡峭的山体，而这块区域还有另一个给人无限遐想的名称——圣殿。然后呢，我们是打算要在这边待到蓝调时间的，所以带好了充足的衣服呀，还有吃的，还有水呀，还有胶卷呀。英国的天气果然是名不虚传啊！我的妈！正因为今天这样的天气，你才能看到这样子。哇塞，我的背面就是海哎！干嘛呢？这天气绝了，这天气太绝了。得感受风，我觉得我可以随时起飞。快走吧，妖精！你说，支撑大家在这样的天气还要来的信念是什么呢？花钱了，来都来了。这下着雨，不知道 Makina 行不行？好怕呀！因为这个 Makina 是非常完美的，没有修理过的版本，因此你可小心啊，这可不能折你手里，这玩意儿用一台少一台。你看用完我就赶快塞回去。哇，前面那个山就像城堡一样。没风的时候真的好好啊。
不要刮风了，我求求你了。作为过来人，就奉劝大家找搭档的时候一定要擦亮双眼。不过我倒是没有什么怨言的，因为我也喜欢这样的地方。我们可以很清晰的从行业的裤子上看出来风和雨刮的方向。哎，我们现在到了老人岩的正山下，什么都看不到啊，有一个微微的轮廓。哎呀，像是某个什么史前文明，咔在这放了一颗大石头。这也可以拍异形了。普罗米修斯。事实上，这里真的是普罗米修斯的取景地。在影片的开头，主角们在这片山谷中发现了远古壁画，才有了后来的故事。而我们现在位于云雾的临界点附近，更增添了许多神圣和惊悚的感觉。直到刚刚，我们其实看下面还是清晰的，大家可以再看一下。现在下面就看不着了，我们现在应该是刚好进到云里头了。看你前面，哇！你说这个英国的石头长得也像古堡一样，真的就是迪士尼里边的那种城堡。哇！我现在拍到了只有在这个天气才能看到的天空岛老人岩，给大家看我的视角。那前面的是一块这个草地和苔藓，然后呢，这儿有个徒步道，但是我可以避开这个徒步道，这种朦胧的状态。外国人的小孩也遭罪，你看，就这天气的小孩要被背在背上上来看。等我走到山下，天色已经很暗了，其他游客都已经下山，螃蟹也先回到了车上，就只剩下我自己独享迷雾中的风景。这儿的山压迫感拉满，我们来旋转着看一圈。再看你走到这边的这个山上来，就可以看到这样的景象。然后我刚刚把相机放在底下设置自拍，但是我不能站起来，风太大了，随时会把我吹下去。这个天气有点太逆天了，我要回去了。在天空岛的徒步离云雾近到触手可及。我们走在山间小路中，仿佛穿越进了电影中的世界。哇，这些怪石真的，一看就有那种《指环王》《权力的游戏》的感觉了。这是我平地的视角，然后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无人机的视角吧。你好，你好，你是伟大的英格兰无人机飞行员吗？这次我们的旅行航拍全靠这架 Air 3S， 1英寸主摄配合3倍长焦，帮我们记录下了魔幻的苏格兰高地，还新增了激光避障传感器，在这种暗光下飞行也会更安全。抵达了这片山谷，离天空岛最北边的悬崖也就不远了。第二天，我们带上露营装备，决定去那座百年瞭望站过夜。这里是英国苏格兰天空岛基本上最北边了，这边海岸非常有特点，大家看海边就是有这种高高的悬崖。大家可能不信，我们今天晚上要去入住一个完全免费的海边警卫队小屋，我们大概走个2.8公里就可以到达。因为那个小屋是免费的，应该没有什么人打理，
听说挺脏的。然后呢，因为它也完全不联网，没有任何预约系统，所以有没有人得看运气。因此呢，所有去这边以过夜为目的的人呢，都会带上这个帐篷作为这个额外的备份。哎呦，我真的觉得现在这个场景好棒，我们就走在这个英国乡村小路上，超好的。走，其实我觉得不同的人旅行，他都会有不同的风格。你看我呢，一开始其实是不知道有这么一个东西存在的。你说谁会想旅行中去一个地方有这样免费的，而且风景又很好的住宿地呢？比如说我们之前在意大利那一期就是一个冰川上的避难小屋，2800米的海拔，非常高。然后我们这次那个是怎么知道的呢？那是小盘也找到的。所以我这次呢是我在搜苏格兰徒步相关的内容，然后就搜到了，因为据说这边闹鬼，然后比较多。不是这个小屋。哎呀，说实话，我昨天只睡了4个小时，但是我不累。就我睡的时间比较短，但是当我收拾完东西，背好包，走上这个乡间小路，我就觉得整个人就彻底放松了，这种感觉非常神奇。就是英国，它诞生过非常多伟大的作品，比如大家熟知的《哈利波特》《傲慢与偏见》《唐顿庄园》。读错了。如果我说读错了，你会怪我吗？总而言之，我保证，今天我们要去的这个地方，绝大部分人都不知道，可能很多英国人都不知道。我已经看到了我们今天的目标了，放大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没看到这边有个小小的建筑，那就是我们现在要去的地方。哦呦天，泥巴！然后给大家看这个是那个石头做的羊圈，都是露天的羊好像不怕淋雨，它那个羊毛确实是好的东西。我们发现这个海边是有一个什么，这是城堡吗？英国好像有特别多这种破败的闹鬼的 castle。这又要走这个门了。是的，这个门是防羊，关羊的。对，关羊的。第一次见这种半圆形的。是的。算来我们在北欧徒步了不少，这种门也见过不少。这咋开啊？有一个。这手要小心。这全是泥巴，我的天哪！小心泥巴。你看，即使它开了。它是有个圈，你要在圈里边走。它会自动关上，好高级。你把我关着干嘛？Hello。哟，这狗，我天，真乖。Hello。Enjoy your walk. Thank you. Are you staying out there? Yeah, we're going to the lookout. Yes. Boating. Yes. Have we got a tent? Yeah. Oh, good. We have tent. Good, because it's full. Already full. There are 3 people staying there for 2 or 3 nights. No problem. We have tent. Good. Yeah. Good. It's lovely. Thank you. Have a nice day. 我们已经得到了一手情报了，从 NPC 老爷爷老奶奶这儿都获得了情报，那边已经住了3个人了，所以呢，我现在就把我们的计划更改成，我们去享受这个 Lookout 小屋的风景，那同时呢，我们可以扎营，住在自己的帐篷里面，这样也比较干净，比较方便了。我觉得你们还是转变的挺快的，就是你非常接受这种变化，因为你刚开始徒步的时候，你是跟我说你希望那儿没人的。因为看起来所有的这种 boaty 它都不是特别的干净，所以住在心态做什么都会成功的。太泥泞了，怎么走啊？我们走到这边，周围的植物已经变得有点不一样了，应该快到了。我们前面就是海边。我好像看到小房子了。我们看到了其他人，还有其他羊。哇！到了。只需要1个小时就可以到这儿。哇，这个房子真的太漂亮！哇，居然还有一把椅子，太浪漫了。这个角度也是绝佳可以眺望那边。那边是不是爱尔兰啊？ Hello. Hi. You hiking through or you staying? Yeah, we bring tent. You got a tent? Yeah, we bring tent. No problem. Hi, Alright. where are you from? Canada and the US. Ah, How about you? China.
Very beautiful. Wow. Is it boaty special in UK or also USA Well, in the or US, it's a Scotland. hiker's hut. I think it's just in Scotland. Ah. Mountain boaty. Boaty 是英国人的浪漫，在很多偏远山区存在许多被废弃的房子，而有一个公益组织山地小屋协会的志愿者们会把这些小屋重新修缮，免费开放给所有人。在他们的官网上写着这么一句话：这些庇护所供所有热爱荒野和孤独地方的人使用。这也才有了我们身后这个由海岸警卫队瞭望站改造而来的展望小屋。 This was a lookout for the Coast Guard, right? I But most of them don't have like toilets or anything, Ah. right? They just Yeah, you guys could probably finish off the whiskey. oh, that's right. There's a little bit left. A tiny little bit of Have you ever? 29-year-old whiskey. Oh, Someone did you taste? Yeah, they've left it for the last. We I don't know. tasted it. It was You taste very, that? very smooth. Oh, really? Yeah, try it. Ah! Whoa, And, like, that's you could sleep amazing. in there, but then 当他们仨给我介绍这里的时候，小螃蟹已经偷偷溜到了另一边，抢先我一步进去了。这个展望性真的绝了，四面环海，然后在一个稍微高的地势上面建了这样一个小屋，很绝哎！这里来天空岛之前，我就问 Links 有没有你一定想去的地方，他跟我说是这个小屋，真的很棒，真的很棒。Links 严选，我们走里面看一看。哇，好多的虫子。OK， 啊，他应该只能睡这些人。我们看这儿，但是从这个窗户望出去的 view 特别的棒。哇，这儿还有一个很漂亮的壁炉。The lookout。好，这里写了一些这个小屋的历史。在这里还可以看到极光。然后这里的食物是可以随便拿取的。我的天啊！除了这里有很多小虫子外 ，everything is perfect。咦，这里还有这个。哦，还有人带酒来。Links 在外面跟他们聊得很开心。Links 是个艺人，他就是很喜欢跟遇到的人聊天。看看这个是什么东西？哇哦，还是装了一些咖啡，还有一个小镜子。这个说实话，卫生条件没有那么好，但是你看它麻雀虽小，应有尽有。那个墙上已经发霉了，准备好了吗？哇，超漂亮的！这就是苏格兰。就我每次在这里的时候，我都会想起来天空岛这个名字。好像真的漂浮在天空中一样。Links 跟他们聊好久，我们应该扎营了。营地应该会选在这里。 We're gonna take a walk. all right, we'll see you later. See you later. 去吧。这个地方我最喜欢的 Lookout 小屋的这个阳台，哇塞！就这瓶酒，在哪儿写的？2005年哦，这儿有一个字条哈、，Enjoy， 谢谢你，我们待会儿尝一尝，还剩最后一点儿，这再晚来几天几个月可能就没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留言簿吗？留言册，对，我要在这里留下我的痕迹。The Lookout Boaty Book， 2024年9月和10月。哦，这个用的这么频繁吗？就如果你知道 Boaty 这个存在的话，
这个地方是个非常有名的地方。对，受欢迎的地方，它又不远，啊然后风景很漂亮。但是如果你不知道 Boti 的话，你可能绝对不会想到会来这样的地方旅行。哇，你看他们很会画哈。我看我拍一下特写。哇哦！应该是他们一家几口来的，很抽象哈。没有中文吗？感觉消耗的挺快的。No， 这感觉是一个什么雨啊？现在是2024年的11月4号。我很喜欢写留言册的这个过程，感觉好像是就是在这个世界上留下了很多的踪迹。你是第一个在这儿画螃蟹的人。10年前也有人画过。没有别的小螃蟹了，谁叫这名儿啊？因为这里的卫生条件非常一般，而且也住满了，所以我们决定还是露营。我们就决定在这边扎营了。面风就是最大的恩赐。对呀，我决定把我们的帐篷的口面朝大海。我们不会被吹下去吧？我这帐地又不是白带的，怎么可能？我们的装备都是Lynx准备的，我什么都不会弄，简直太厉害了！一个人就能把帐篷给搭了。这不应该是谁都会的吗？我就不会啊。我感觉可能就3分钟、5分钟的样子，它就已经搭成这个样子。有对角线的给它，线的固定好就会比较方便。这个帐篷也是陪着我们走遍了日本了。现在也来到了欧洲，好多年了，还是这干净啊！又开始吹气儿了。这个是属于是，对，好多年没有表演过了。我们必须要在天黑之前把帐篷搭上，不然的话视野会很差。我想让它更蓬松一点，更快一点，就是在外边你看有风嘛，稍微打一打会好一点，风就吹进来了。我们这次呢还带了新朋友来 Air 3S 啊，然后可以告诉大家一个 tips， 在英国这边呢，你提前在他们的这个网站上注册好，大概就只要9欧元，然后过一下考试，然后你就会得到这么一串这个编码，就可以把它贴在你的无人机上。现在我们是合法的英格兰飞行员了。你不知道苏格兰跟英格兰的爱恨情仇吗？哦，是吗？嗯。现在这个到了蓝调时间，是时候飞起无人机，看一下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什么样的了。起飞！当时的光线已经很暗了 ，Air 3S 升级了更大的1英寸传感器，才能拍到这么纯净的画面。我们确实是在一个断崖上，大家看。我觉得这个 Air 3S 这个图团颜色看起来更漂亮，更深意，可能是因为它升级了那个10比特。其实我一直都有一个心愿，我就特别想体验那种护林员住在高高的那个瞭望塔上的那种生活。今天算是完成了其中的一种，海岸警卫队的这个瞭望塔。哇，这角度绝啊！你看，这一层一层、一条一条这个断崖，哦，漂亮啊，是吧？这个真的是只有无人机才能看到的视角。对啊，他们人很好的，给他们看一下。说就是。Hello， 大家，我螃蟹。然后面前的呢是 Lynx 和2个小朋友，他们18、19岁，刚刚读完高中。美国人决定在读大学之前 gap 1年。OK， 我们先离开画面，然后给他们这个空间，好吧？好。既然我们相遇在苏格兰的角落，我决定用无人机帮他俩拍一张合影，当做礼物。他们2个因为还很小嘛，所以他们出来旅行也没有带相机，就是用的手机。然后我跟他给他们看了无人机里的画面，然后帮他们拍了一张照片。他们说哇，好喜欢，我觉得很开心。
而他们很震惊，这个飞机能飞40多分钟，而且还有2个镜头，所以给他们拍了2张。虽然我们现在看呢，天空中布满了乌云，但是今天晚上一定会云开雾散，然后露出很漂亮的星空。那边天是开了一点哦。是的。哇，你看现在天空破开了一小道口子，露出了光线，就是这种类似于这种风暴天的感觉哈，感觉能想象得出来以前这里发生的故事。这种天气有时候就会像那个时空隧道一样，让你产生这种想象。在一个刮着大风、闪着雷电的夜晚，这个警卫们住在小屋里边，看着外面，然后里面点着油灯，他们喝着威士忌。好了，现在天黑差不多了。现在我还带着我的小马扎，然后小桌板儿。因为这个天气比较好，所以我们也可以暂时把这个外帐打开，好好的欣赏风景啊。看看香辣牛肉面，哦，它带叉子的，哇塞！我从来没见过欧洲这边卖泡面带叉子，哇，就是这份儿，我怀疑它就是康师傅的这个海外版。对。突然想起来，还差点东西，你等我一下。你知道吗？我本来是想把威士忌给你抱过来，要螃蟹公主不用出锅就能喝到的，但是呢，老爷爷说。这是这里的规矩，你不能说那个喝了酒就跑，你要进屋里面，大家一起喝，一起聊天。所以说，螃蟹你待会儿就不要懒了啊，我们吃完晚饭一起进去。哦，我突然想起来，我酒精过敏。OK， 我现在要去带着我的晚饭去喝威士忌了。Hello. Hello. Hello. What time did we decide? 6:30 and leaving at 7:30. Ah, so early. Train? Gotta catch train. Yeah. There's not a lot of it left. It's been here since. You're gonna get a little bit to taste. That's it. Oh. Ooh, smells good. Smell like very sweet. Sweet whiskey. I had it. I tasted it was good. A little bit. Oh, not bad. It tastes really nice. I thought it would be taste very strange. Not good, but actually really nice. Yeah. It's your birthday week, so you know. Oh, this way? Yeah, I'm turning 19 in 4 days. Oh. Yeah. Ah, happy birthday. 忘了说，这位大爷就是女孩的爷爷，已经出来独自旅行2个多月了。他俩呢，刚刚高中毕业，对未来的方向还有些迷茫，于是决定一起出去旅行，先看看世界再说。于是他们到了英国，女孩的爷爷就捎上了他们一起，于是我们就在这里相遇了，一起喝着25年前的威士忌，在这可能一辈子都只有这一次相遇的夜晚，聊着各种各样的话题。最后呢，天空也没有奇迹般的放晴，只是偶尔会露出一个缝，让我短暂的欣赏一下星空。我那晚睡得很熟很熟。第二天早晨起来不久后，他们3就下山去赶火车了。然后我们在留言簿里发现了他们留下的好几页小作文。你看我发现了什么？留言册吗？我们昨天不是写在这儿吗？然后这一大篇文章都是他们3个人写的，他们叫 Abby、Tim 和 Zola。回想起我自己跟他们一个年纪的时候，好像也是过着这样的生活，对未来的一切都看不清，但却不迷茫，只是投入在热爱的事情里，然后在不知不觉中就找到了自我。我天哪，金光乍现！天哪，我还以为今天看不到阳光了，结果天漏开了一角，太阳出来了。现在光照到了这个小屋上，哇，很不一样呢。我就知道日出可能会迟到，但它一定会来。
我觉得影像真的很神奇，无论你现在在哪里，无论你将去向何方，但此刻我们相会在苏格兰天空岛。